今天想给大家推荐一本书叫《断舍离》，是它不仅是对物品、对人、对事也会有折射性，也会让你去感受、去思考。很多片段它都给了我方向，给了我力量，给了我智慧。在北京，我有个房间，我那个房间里面装了很多很多的杂物，我都不记得那个东西是什么时候买的，什么时候存的。我居然拿一个房间来存一些和它完全不对等的东西。每次在取舍的过程中，并不是一个简简单单的一个物品，它是让你去反思你和物品的关系。这件物品你一年没有和它产生交流了啊，原来你的生活状态也发生变化了。其实是让你更加了解自己的一个过程，然后认清自己，告诉自己我要怎么做，未来我要干什么，就是一个选择的过程。下面我给大家朗读一段。每个人都会在某一天失去自己最宝贵的东西，几乎没有人能在最关键的时刻做到释怀。只有在日常生活中不断地练习如何放手，才能坦然地接受烦恼，甚至衰老、病患和死亡。随着不断缩减自己周边的杂物量，这种珍惜当下、缘尽放手的意识逐渐在内心生根发芽。东西越多，整理起来就越混乱，相反，东西越压缩，就越激发对当下人事物的珍爱之心。生活的每一天，我也仔细感受到珍惜每一个人事物的重要性。我们常常会忽略，生命是有限的，时间和空间也是有限的，可用的能量都是有限的。正因如此，我们才要断舍离。